你都请香烟人栽摆出来，看着栽完，北岳他们店里那个中央空调卸掉眼给俺拉回来了，人家师傅送过来了，在家等着，走吧，赶紧。在这个上。成品呢，老师？成品呢？我装哪边儿？俺那屋没有吊顶，你来看上屋头吧，看有没有。 你要有二装的直接装，但是毛二装的话，毛二装了再说，再想法儿找点儿。这吊顶它不吊顶了，你毛二装地差不多，把地三楼毛二装，你三楼咋装啊？三楼也管装。你装三楼干啥？还不上个人？吊顶上是吧？吊上不好看呢，这都。你毛吊，咱这毛啊，那成那了。啥三楼不让俺们？三楼你干啥没一点用？三楼也人高。 不经常上人，装个这，那不能成那了，先歇点，回头看看哪地儿给他给你打电话。那中啊，中啊。你叫你瞅瞅咋干的，你看看哪地儿，你咋干的？它只有吊顶儿。我知道只有吊顶儿，因为三楼是个起筋儿。你关键你吊三楼干啥？也不上个人，你是干啥？一楼瞅没有地儿装，我说叫瞅二楼，看二楼有地儿装吗？然后我们这个主控我给这边。跟那个跟一楼是一样的。 对，他那个从给那个主机搁到一楼，然后从那个楼梯顶上到这个二楼，然后往这儿一挂。那内机你还得搁这底儿，是吧？要抬到顶上头了，然后那个从一楼上顶一个管坑打好了有尖儿。那都不好看，出反正横着。你内机外机给外，那点儿不过人。我知道内机搁的不好看，人家都给咱吊到坑上平路好看，这人搁这戳一块。哎呀，你买个那罩往上一罩好了，到时候。好，这是北岳中央空调，花1万多买的中央空调，店倒闭了，也要操俺家。东西是好，就是看你现在赶紧用不上，没毛了。老师，你歇会儿啊？不歇了。不过吃饭走吧。不来。那你说那考虑要多了，考虑要啥时候装不装？我回头要是说能装，我不是。 中啊！看看吧，俺那个屋里头用墙贴地没有吊顶，你挂上你死难看。我挂吧，不知道往哪按。后来黑了，放那商场上看咋弄。